大船入大洋，双铁游台南。大家好，我是铁牛。大家好，我是铁牛。大家一定最好奇，双铁是啥物呢？其实这是台南市市长候选人柯忠信教授要来发展台南观光的一套完整的蓝图。许教授建议，旅游要吸引外国游客，可以由国际海空的接轨着手。第一，行销台南与泰国 T&T 的对比体验，促成 Thailand and Thailand 航空旅游转运联航，行销双 T 游，吸引欧美游客结束泰国旅程后，直航台南机场，作为泰国与台南 T&T 对比旅游体验，如泰国佛教文化对比台南民间信仰的道教，还有台南更多元的史迹文化、传统工艺、美食夜市、宗教节庆，甚至戏剧等等。目前台南航空站因为是跟军用机场共用，规模太小，未来可以评估去搬迁相邻的卫福部南区管制中心，作为新的航空站，以符合增量国际旅客的需求，在新建地下快捷电动通道，将旅客接驳到对接的台铁车站，迅速将旅客转运到市区。第二，推动邮轮进入安平港转运观光。安平商港目前以小型散装货物及杂货船为主，邮轮的特性是吨位大，但是吃水浅。安平港的水深可以驶入邮轮，加上邮轮也需要补给，因此配合台南历史地位与在地观光资源，邮轮靠岸安平商港是可行的。媒体报道，2009年立新邮轮宝瓶星号 Superstar Aquarius 首航安平港之后呢，2018年3月英国邮轮卡利多利号 Caledonian Sky 也进港停靠了12个小时。后续因强化各项配套措施，如外语标示、导游、翻译、交通接驳等等，整合景点美食，促进邮轮转运观光。短行程游客上岸可以就近接驳到安平、府城，饱览古都风情及小吃多艺，或是换乘蓝色公路渡轮，沿着昆山海岸台江一日游。招商邮轮入安平商港，重现昔日大船入大园的大家赚大钱。